欢迎继续收听《盗墓手札》，作者邪灵一把刀，演播紫金，精彩继续。《盗墓手札》第753章。白霜入水后的十多分钟里，吕素都没有什么异常表现，反而是盘腿坐在一旁闭目养神。那只遥控器也只是松松拿在手里，看起来并不很紧张，似乎完全不担心我会捣乱。他这种气定神闲的模样倒让我觉得有些不对头。说实话，我有些被吕素整怕了呀。这人脑回路九曲十八弯，如同一个高段位棋手一样，总是考虑的比别人更为深远。每一次我觉得似乎控制住他的时候，最后的结果都是反被他摆一道，因此这会儿心中反倒有些发虚。因此我原本注视湖面的目光不由得就分出一些去观察吕素的动静。就在我观察他没多久的时候，吕素手里遥控器忽然震动了一下，这个变故让我大为吃惊，忙说怎么回事。吕素耸耸肩，面露揣测的神情，就说大约是那位白霜姑娘在动我放置在冰洞里的武器。说完她笑了笑说，忘记提醒她了，那东西是不能乱碰的。我心中顿时警钟大作，只觉得不可能，因为在入水之前我曾经嘱咐过白霜，咱们不知道那生物武器的特性，因此让她下水之后不要贸然朝那武器下手，以免出了意外。白霜自己也保证过，下水之后一切以救豆腐为先，其余的都可以不管。现在又怎么会无缘无故的去动吕素放置在下面的武器呢？我盯着吕素面带笑容的脸，知道自己即便追问恐怕也问不出什么来，只恨不得立刻跳下水去查个究竟。真吕素在一旁不客气的冷笑，信你的屁话才有鬼。吕素微微一笑，哥，火气别太大，我也是为了你好。为了我？真吕素挑了挑眉，露出一副讥讽的模样。那我倒要听听你这张舌灿莲花的嘴又打算说什么鬼话。吕素笑了笑，从进雪山到现在有四天了吧，还有三天，如果吃不到东西你就得饿死了。哥，你当年对我有养育之恩，我怎么能眼睁睁看着你饿死？这不再想办法给你弄吃的吗？你！真吕素气得跳脚，神色变换了几下，他现在已经不是之前那个一心想同归于尽的少年人了。从他的脸上我可以很清楚地看出来他不想死。吕素说的弄吃的，莫非是指诗仙的肉身吗？这口气也未免太大了一些吧。在我不解中，时间一分一秒的流逝，渐渐的白霜下去的时间已经超过了吕素之前入水的时间，甚至还长出了一半有余。即便是有水费，也不可能在水下坚持那么长时间的。我意识到那冰洞里应该是隔水的。就在这种煎熬般的等待之中，异变忽然出现了，脚下的冰层仿佛地震一般颤抖起来，似乎地下发生什么变故，而湖面的湖泊也掀起巨大的涟漪。真吕素站在一个角度略微倾斜的地方，这么一抖他差点摔倒，怒道怎么回事。我看向吕素，难道是你的生物武器？吕素摇了摇头说，和我无关。一边说他一边皱了皱眉，开始后退。推到真吕素旁边的时候，拽住真吕素的胳膊往后拉，这动作看来似乎他是想带着大补汤跑路。我立刻知道这混蛋是在瞎说，肯定和他有关才对。愤怒之下我手腕动了一下，刚准备给他点颜色瞧瞧，吕素忽然看着前方露出诧异的表情。顺着他目光看过去，却见那条神奇的瀑布竟然就此断流了，而断流之后露出的冰层中赫然露出了重重黑影。那些黑影冰封得很深，看不太真切，
但是隐约却像是某种建筑的残骸。难道那就是传说中西王母和周穆王会宴的瑶台吗？我脑海中冒出这个猜测，转瞬又觉得不靠谱，鬼才会在这么一个冻死人不偿命的地方办什么瑶台会宴。然而瀑布断流并不是最让我震惊的，真正让我胆寒的是那冰层赫然逐渐裂开一道缝隙，似乎地震一般，被巨大的地下张力给撕裂了。伴随巨大的震动，那条裂缝逐渐成型，紧接着从裂缝中走出了一个人。确切地说，是一个人怀里抱着另外一个人。看清他的模样之后，我大喜，是豆腐。但是我刚想叫他，却发现自己根本就开不了口，因为他怀里抱着的是一个白霜。白霜身体很软，毫无支撑力的一个公主抱的姿势被豆腐搂在怀里，那种柔软感让我心中阵阵发凉。由于隔得并不远，因此我能清楚看到白霜身上猩红的血迹。这一瞬间，我只感觉自己仿佛被狠狠打了一耳光。当我再看吕素时，却发现那混蛋居然已经没了踪影了。但此刻我顾不得那么多，豆腐站在那裂缝之处，没有再往前走的趋势，隔着湖泊就问我，为什么他会在这里？为什么他会来？我喉咙里如同被梗了一块铅一般。我不知道在水下发生了什么事情，但豆腐现在的状态让我意识到，我刚才猜测是成真了，白霜他可能已经……但此刻，我无法做出任何解释。我该怎么解释？是他自己硬要来的吗？是我根本阻止不了吗？这些解释有用吗？人都死了。我从来没见过豆腐这样的神情，这一瞬间让我觉得有些心寒。好心办坏事，大概就是这么个状况。沉默中，豆腐抱着他从裂缝处跳了下来，绕过湖边的雪道走到我的身边。这时我看到他的肚腹处有一个拳头大小的洞，我忍不住怀疑，难不成是他闯入冰洞之后被尸仙给弄出来的吗？白霜双眼紧闭着，但死人的脸部肌肉是僵硬的，因此活着的时候那种美感已经消失了，僵硬的面部肌肉留给人的是一种诡异的感觉。对不起，我憋了半天，我只憋出这三个字。豆腐沉默地将人放在地上，过了很久才扯了扯嘴角说，老陈，我知道你的性格，是他自己要来的吧？他总是说我太笨，容易受人欺负，总是担心我。可我，老陈，我真的喜欢他，我真的很喜欢他。他不嫌弃我不会赚钱，也不嫌弃我蠢。以前我交的女朋友特别害怕他们见到你，因为他们见到你之后都变心了。我没你帅，没你聪明，没你会来事儿，但双双不会。他说接着豆腐说不下去了，抱着白霜的尸身痛哭起来。我坐在雪地里已经感觉不到冷了，脑子里嗡嗡作响，水下到底发生了什么？
为什么只有豆腐和白霜出来？诗仙难道真的被那武器弄死了吗？这些疑问在我脑海中只打转片刻，就完全消失了。雪山冰川，寒风呼啸，瑶池断流，还有俯尸痛哭的景象，将我的大脑思考能力冲击得支离破碎。这个过程我不知道持续了多久。白霜的尸身在冰天雪地中变得更为僵硬，尸斑很快就出现了。我强迫自己打起精神来，走到豆腐身边说，先离开这里吧，别的现在都不适合说，只要人出来就行了。但是不知为何，我却觉得十分的疲惫。豆腐伤心过度，哭得太久，也没什么力气。我便将白霜的尸身背上，三人开始往回走。整个过程中气氛非常沉默。到了晚上扎营的时候，豆腐才终于开口。我想过你可能会找我，但是我没想到他回来。老陈，我知道自己不该指责你，但是我现在真的我深深吸了口气。我明白，你不用多说。接着他说，怎么回事？他体内那个东西是怎么回事？东西？我愣了一下。什么东西？豆腐眨了眨眼，像是想到了什么，说，你是怎么找到这里来的？我立刻意识到，白霜的死很可能是那生物武器有关，于是便将我们跟踪吕素的事说了出来。豆腐眼中浮上仇恨的光芒。原来是这样。当时是先来店里取东西，我就向他打听诅咒的事，他说可以帮我解决这个问题，但需要我和他做个交易。我猜到一些门道，便说，这个交易就是让你在这里陪他们。豆腐摇了摇头，不是陪，算是守卫吧。他在修复身体，算是最虚弱的时候，所以让我在这里守两年，用两年的时间让兄弟后半生安安稳稳。我觉得挺划算，就答应了。这里是冰壁雪山呢，守在这里两年，吃什么喝什么，看样子那冰洞之下应该是另有乾坤的。豆腐接着说，因为不想让人知道他的行踪，所以我也没办法告诉你。就在不久前，忽然有一个古怪的东西闯了进来，是一个浑身长满鳞片的人，就像是被烧焦的粽子。老陈，你还记得我们以前遇到的那些烧焦的面具吗？我当时以为是那些鬼东西跑这儿来了，所以我后背有些发凉，已经猜到接下来的事情了。所以你就杀了他。您刚才听到的是《盗墓手札》，下集更精彩。